诗歌音乐会即将开始。113年，东南区真耶稣教会传教100周年福音诗歌音乐会。诸位教会的牧者、长老执事、弟兄姐妹、负责人、慕道者以及亲朋好友、地方父母官、为民喉舌不遗余力的民意代表，午后舒心、平安喜乐，让美丽的心情能够常常伴着您，因为心中有爱就是美。诚如圣经约翰福音第3章16到17节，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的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因为神差他的儿子降世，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乃是要叫世人因他得救。因为主的慈爱陪着我们，为我们预备了好地方。一群爱好唱诗、可爱的老人家，年岁合计起来将近要8000多岁，在他们有生之年还能够在舞台上来献诗，他们要用诗歌来表达对神感恩之情。相信在他们的人生过程也遇到很多的苦苦患难，但因神的慈爱、真理在心中，他们能够借着祷告来突破我们所面对的人生苦境。虽然是人生如苦海，纵然在我们身旁太多的无奈，但因真理告诉我们，能够来突破这样的一个困境，因为有主耶稣与我们同在。尤其我们的老人家，从年轻，他是一个非常英俊潇洒的爸爸。曾经他们也是白马公主，在家中的掌上明珠，或者家中的公子。但为了家庭，他们也努力工作，也含辛茹苦，所以在他们有生之年，能够在舞台上来献诗，他们要用歌声来表达对神的感恩之情。主爱陪着我，让他们一生有主同在。
也唱出了人生的内涵。怀柔之声，主的慈爱陪着我们一生，充满着爱的终生。信仰是关乎永远的生命，所以要相互提携，一起来寻找生命的归宿。犹如圣经希伯来书的第11章13节，这些人都是存着信心死的，并没有得着所应许的，却是从远处望见，而且是欢喜迎接，又承认自己在世上是客旅，是寄居的。这就表明了世上的人生是短暂的。说这样话的人呢，是表明自己要找一个家乡。就如第16节说，他们却羡慕一个更美的家乡，就是在天上的。所以神被称为他们的神，并不以为耻，因为他已经给他们预备了一座城，就是天上的新耶路撒冷，是生命灵魂归属的好地方。自由拥有，其在今在，永在全能之真神，在天地万物未造之初，宇宙空虚混沌，好像一个浑圆的鸡蛋里头，尚未成型当中，但神的灵却孕育创造了世界大地。现在为了让我们整个的流程能够平安顺利，我们一起来祈求天父真神独一救主耶稣基督。我们现在请传道人来带领互信祷告。感谢神，我们在开始之前，我们恭恭敬敬的向天父真神祷告，将一切都交托在主手中。那我们就一起站立，低头祷告，来向天父真神来祷告。奉主耶稣圣名祷告，至尊、至圣、至荣、至善、全能的主宰耶稣基督，我们在此感谢、颂赞、赞美你。主，你是配得一切的荣耀、一切的赞美，因你是天地的主宰，因你是人类的救主，因此我们凡有血气、有生命的，都应当颂赞你的美德，讲述你的大能。主啊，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的赏赐，预备这美好的地方，使我们能够一同聚集，一同来领受、颂赞你美好的诗歌。也感谢主你的恩典及带领，使我们平安的来到这里，一同来享受在你生命当中，在你爱里面，在你颂赞的声音当中，来享受你美好的福气。主啊，我们今天在此来颂赞，因为在100多年前，你借着圣灵赐下建立了真教会。也在将近100年前，你将这个福音传到了台湾，使我们台湾因着你的圣灵带领，因着教会的建立，已经渐渐生根，直达到100周年。所以恳求主耶稣施恩帮助赐福，因此我们在此来献上赞美你的诗歌，也是要纪念你为我们所付出的恩典，你带领我们美好的打这美好的生命的征战。主啊，虽然在这过程当中，我们仍然遇到了许多的苦难，仍然面对到了许多的病痛，但都因着你宝贵的圣灵带领，
因着你真教会的安慰，使我们仍然能够坚守在主你的爱中。因此，我们要献上各样美好的诗歌来颂赞、赞美你，也恳求主耶稣基督施恩赐福以及帮助，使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能够透过每一个人所献唱生命的诗歌，能够再一次的激励我们，使我们再次想起起初你对我们的爱，能够让我们的信仰再一次炉火眺望，能够将我们破碎的墙垣重新修建起来，也能够让我们有力量再一次的将我们的福音能够拓展到更远之地。我们也恳求主耶稣基督亲自来运行在渴慕到你的亲朋好友当中，使他们透过我们众圣徒诗歌的颂赞，也能够有所羡慕，明白原来成为你的儿女是如此的荣耀。原来你做我们人，在你名下的人都是这样的荣耀，也都是在颂赞你的美德。所以恳求神能够运行在他们心中，透过领受诗歌，更能够感念、感谢、追求，成为你儿女的美好，成为你名下的荣耀。我们将这样的祷告放在主你的面前，我们也愿将这音乐会恭恭敬敬的交托在主你的手中。愿我们的服事、我们的颂赞能够得蒙你悦纳，也愿神能够施恩赐福我们在座每一位你所爱的儿女，每一位你所带领的慕道者、亲朋好友，能够在此一同享受你丰盛的恩典，一同得到你丰盛的造就，一同得到在你爱中的喜乐。哈利路亚，阿们。我们请坐。谢谢传道人的带领祷告，荣美恩典甘露降临，使其美好，各按其时，神奇妙之作为，值得赞美。透过嘴唇来颂赞为祭，来歌颂荣耀真神，见证主恩，引人归真，荣神益人，救人灵魂。接下来，我们请屈服者与大家说说话，嘘寒问暖，来关怀心灵，一句良言，使心欢乐。我们接下来，我们请屈服者跟大家来诉说心曲。哈利路亚！我们在座所有来宾，以及我们教会所有领领，还有在座所有我们传道同工，也看到我们东北区区部者何淑辉夫妻也前来参加我们东南区百年传教的献诗演唱会。在看到我们这么多的会众在这里用我们最欢喜的心灵来参加我们东南区在今年特别举办的这一场圣诗演唱，在我们的纪念的活动当中，主要的主题是因为我们在20世纪26年，福音传到台湾，然后即将要在本世纪，也就是21世纪的第26年，要满100年。为什么用20世纪跟21世纪呢？这个跨世纪的福音传承，对我们在座每一位教会的弟
弟兄姐妹来说，100年是一个漫长的时间。如果一个建筑物在100年前建筑了，那经过100年的时间，它有必须要做修缮、改进，甚至于对它未来可能会装饰更美好的计划。同样的，在福音传承上也是这样，人世代交替，那福音仍然传扬，教会仍然树立在每一个神愿意让福音恩典被建立的地方。因为是台湾传教100年，所以当然有着承先启后的使命及盼望。在圣经的历代志上25章第1节到第7节的内容里面，在这里有特别提到的大卫设立诗班，在本意上，他是希望透过诗班来宣传神的救恩、神的全能，并且也透过所成立的诗班，训练一批能够在圣殿里面透过诗歌、音乐来传颂神的伟大。他特别在设立诗班当中选了3个大家族，那这个家族呢，分别是亚萨、希曼，还有耶都顿。那第一个家族亚萨，这个它的含义就是招聚。那在敬拜在敬拜神面前之前，最重要就是要聚集很多的人，就如同现今我们东南区各小区结合了很多的教会，比如一个小区可能有5个教会，也可能有8个教会，但我们在100年绅士演唱会当中，我们的目标是以100人一团，成为一组的诗班来献诗。当然有的区域因为人数少，它虽然不能到100人，但凝聚的意义价值是在于凝聚，所以我们被凝聚起来，让我们能够在不同的环境里面，但有着一个相同的信仰，也有一颗相同的心，那就是赞美神。所以在圣经当中提到的这几个家族，这里有几个很特别的意思。就如第一个家庭亚萨，他负责教导他的子女，特别是在唱歌的领域上面，他们是按照神的旨意，也就是我们现今我们看到很多的诗班，待会他们在唱诗的时候，我们听到的不外乎就圣经里面的信息，那就是传扬真理、传扬得救的福音。另外第2个家庭就是耶都顿，它的原文的意思就是高声颂扬。那诗班的人员已经被召集起来了，因此这一位做父亲的耶都顿也负责教导他的儿子6个人，然后呢做什么？弹琴、唱歌、称谢、颂赞神。在序曲当中，我们看到我们的老人日托班的老人，他是来自于从南边的金轮、美和以及台东市的大埔，再往北那就是都兰、嘉平，是成功一直到长滨的老人。他们在不同的空间学习，他们今天一起要唱的诗歌，他们选择了几天的时间整合，结果一唱是一致的。所以我们看到了，我们都有一颗赞美神的心，因此我们在不同的环境学习一样的事，结合起来唱出的也是一样的声音。那第3个家庭就是
最大的家族，就是也是最大的诗班，就是由西曼来教导他的子女。西曼呢，也就是结束阿门。当然，在这里呢，我们看到了这3个家庭，他们在教导的内容里面有一个特别的用意是什么呢？那就是家人之间、兄弟姐妹之间，他有彼此教导、彼此学习，一起在同一份恩典上面彼此波比、彼此分享、互相学习。在历代志上25章7节说，他们和他们的弟兄学习颂赞耶和华，善于歌唱的共有288人。谈到真实教会的特色，当然具备有真理、神迹以及圣灵。那真教会它是圣灵设立的教会。刚刚有提到，在20世纪的26年，福音传入台湾，一直到本世纪，也就是21世纪的26年，要满100，一直到今天呢，也就是已经进入了98，快要进入99年。虽然还没有到26年，就是2026年，但是我们早就已经开展了来为未来100年的这个纪念活动，还有福音传扬的工作上面，我们事先做了预备。所以在2022年12月6日的时候，第24届13次常务会提案决议，2026年台湾传教100年，配合联总的宣布主题，就是今天的主题：重修强言，开展境界。这个都是合乎圣经里面教导我们，是让我们能够在神对我们的期许当中能够积极奋心。今年是第98年，那我在想，用什么样的话让大家一起来特别的记住今天的日子？刚好我翻开诗篇的98篇，这里这样说，我快速的读完，就结束我的致辞。诗篇的第98篇1节，你们要向耶和华唱新歌，因为他行过奇妙的事，他的右手和圣力施行救恩。第2节，耶和华发明了他的救恩，在外邦人眼前显出公义。第3节，纪念他向以色列家所发的慈爱，所凭的信使，地的四极都看见我们神的救恩，全地都要向耶和华欢乐，要发起大声欢呼歌颂。6节，要用琴歌颂神，用琴和诗歌的声音歌颂他。第6节，用号和角声，在大君王耶和华面前欢呼。第7节，愿海和其中所充满的澎湃，世界和住在其间的也要发声。第8节，愿大水拍响，愿诸山在耶和华面前一同欢呼。我们也一同欢呼。哈利路亚。非常感谢我们的曲读者。金玉良言，有如经训箴言的25章第11节，一句话说得何以？就如金苹果在银王子里，是那么的有价值，是那么的有盼望。铿锵有力，妙语如珠。话不多说，话多不如话少，话少不如话好。那话好呢，不如话巧，时间也抓得相当，智慧之言点滴在心头。2026年传教100即将要来到。回顾来时，在2000年前
应许的圣灵降在耶路撒冷之后，教会变成俗化，没有真理。而在第2世纪末，宗教就进入了教难黑暗时期，因此圣灵被神收回，停降1000年。虽然是这样，人被捆绑，但神的道却不被捆绑。诚如圣经《使徒行传》第1章的第8节，但圣灵降临在你们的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感谢主蒙恩，恩雨打降，传至万邦。以西元1900年，圣灵出降，启蒙时期。主恩与领受真理之人，有如蜻蜓点水，要告知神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人。而真正内住的圣灵浇灌于1917年在北京，圣灵大降，设立了真耶稣教会，并于1926年福音传至台湾，成为春雨，也就是晚雨的圣灵，复兴使徒时代真道使命的延续。在台福音真理生根，有幸于1946年从西部彰化地区的西湖教会信徒阮群山弟兄，在当时日军征召伏补于美和阵地，而向美和村的同胞传福音得圣灵，而设立了美和教会。福音走向新港成功镇方向来自传，于1947年，福音的种子撒在成功镇，并开花结果，成立了真耶稣教会、成功教会，就是现今中治教会的所在之地。当时信主之人人数达到797人之多。感谢耶稣的恩惠，将得救的人天天增多。所以蒙福的人应当将耶稣的真理用诗歌口唱心和的传扬我们所信的信仰，与众人来分享又真又活的真神独一的救主耶稣基督在地上用圣灵所建设的真耶稣教会。神
借着教会，开启了救恩之路。如今真耶稣教会的使命，就如主耶稣基督近前来对门徒说道：马太福音28章19节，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但恶者虎视眈眈，从中作梗，将我们生命置于死地，并且混淆了神的福音真理与作为。因此，福音陷入困境，带来了在信仰上的逼迫与阻挡。因为福音的传入、教会的建立，改变了当时的陋习以及传统生活，而带来族人、部落的逼迫与公权力的介入，招致辖制，甚至神的仆人被抓、入监挨打，并且其中所有的教友到海边扛沙搬石头，用人力将现在的成功镇的分局前面的坡度开出了一条路，从另一端望远看去，有如美丽的一线天的道路。当时虽然遭受了逼迫，用苦力，身心疲乏，但众信徒携手同心，齐心迫切祷告。但神的恩典犹如沙滩上的脚印，就如大人小孩两人在沙滩上走过一段路程以后，回头一看，竟然只有一个人的脚印。哇，真是惊呆！原来另外一个人是将其抱在怀里，而留下了一个人的脚印，有如圣经里面告诉我们，以赛亚书46章第4节：直到你们年老，我仍这样；直到你们发白，我仍怀揣。我已照做，也必保抱；我必怀抱，也必拯救，因为神垂听了疲乏者的祷告。你心
滩上的脚印，是爱的约定，是耶稣用他的双手双脚承担了我们的苦难。虽然信仰遭受迫害，但神的慈爱怜悯从不撇下我。有时候我们会这样说：耶和华离弃了我，主忘记了我。但神说，以赛亚书49章第15节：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即或有忘记的，我却不忘记你。神道成了肉身，成为人子耶稣。他曾说：我要求父神赏赐宝贵师。约翰福音的14章第17节到18节，就是真理的圣言，乃世人不能接受的，因为不见他，也不认识他。你们却认识他，因为他常与你同在。圣灵在我们里面，我不撇下你们为孤儿，我必到你们这里来。如今圣灵的能力，福音见证，主恩浩大，因为神迹显明，无论眼瞎、久瘫病床、逆时祷告复活，在刹那及危险之间，也千钧一发之际，一声哈利路亚，化险为夷。马可福音16章17节，信的人必有神迹随着他们，就是奉我的名赶鬼，说新方言，手能拿蛇，若喝了什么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好了。门徒出去，到处宣传福音，主和他们同工，用神迹随主，正是所传的道。所以保罗说，腓立比书的第4章12节到13节，我知道怎样主卑贱，也知道怎样主丰富，或饱足，或饥饿，或有余，或缺乏，随事随在，我都得了秘诀。第13节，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以马内利，神与我同在。
主恩浩大，无穷无尽的爱，怎能白白得来呢？我们应当也要白白舍去。所谓好朋友要分享好东西，那好东西呢，也要分享给好朋友。诚如圣经里面告诉我们，希伯来书的第2章第3节，我们若忽略这么大的救恩，怎能陶醉呢？这救恩起先是主亲自讲的，后来是听见的人给我们证实的。所以罗马书第10章14到15节，人未曾信他，怎能求他呢？未曾听见他，怎能信他呢？没有传道的，怎能听见呢？若没有奉差遣，怎能传道呢？如经上所记，报福音传喜信的人，他们的脚中是何等的佳美，走路乡村，救恩广传，关怀众人，尤其是使心灵能够得到安息，救人灵魂也能归真。这是教会的使命，人人有责。福音的广传，领受救恩，身心灵都得平安。一位长期关心教会事工的长辈，感念主的爱以及福音的广传，如入切莫溪水，时时刻刻为了教会的发展而流泪祷告。诚如圣经哥林多后书的第5章14节，原来基督的爱激励我们，我们想一人替众人死，众人就都死了，而众人的死是与基督同定死。罗马书第6章第6节，因为知道我们的救人和他同定十字架，是罪身灭绝了，叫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所以加拉太书的2章20节，我已经与基督同定十字架，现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并且如今在肉身活着，是因信儿子而活。他是爱我，为我舍己。因此在神的眼中，我们众人都在主里面死了，就如经上所记，哥林多后书的5章19节，这就是神在基督里叫世人与自己和好，不将他们的过犯归到他们身上，并且将这和好的道理托付了我们美好的信息。我们应当尽心尽力，福音传世吧。
流泪撒种，必然繁荣。有时候因人的软弱，信仰贫困，在十字路口徘徊，不知所措；有时圣功停止，也不知该如何。但感谢主，因神的慈爱、怜悯，垂听了流泪祷告的长职，在异梦当中来安慰、来鼓励，让他看到了一架飞机在东部的海岸地区在盘旋着。他老人家睁大眼睛注意看，看着看着，看到飞机的肚子叫做基督，写着真耶稣教会。这个时候满心喜乐，他相信这是神的教会，因此在他属灵的经验满心欢喜，相信如飞行的天使在空中宣告福音。果然不出所料，不到几公里、几分钟，就有一间教会高举主名，荣神一人，满心喜乐。这就是神在东海岸地区所带给的恩典。求主来帮助，借着上半场的一个诗歌音乐会，我们能够从诗歌里面看到了神的慈爱，随时随地都在我们的身旁。我们用感恩之心来结束我们上半场的时间，我们稍作休息15分钟，再继续来聆听下半场的诗歌音乐会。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自由活动，15分钟以前回到场中来继续我们下半场的节目。愿主带领以上。我们刚运动好了，也应该回到我们的场中寻找你最适当、你最喜欢，而且能够聆听当中，让你有不同分享的一个感动。所以，如果您还在外面，请您就坐。我们要即将开始我们的下半场。短暂的休息，是为了走更远的路。所谓路遥知马力。我们的信仰也是如此，在前的将要在后，在后的将要在前，坚持到底，必然得救。如今我们成为蒙恩之人，我们应当兴起发光，承先启后，复兴使徒时代的真道，来辨明福音。承担保罗在《使徒行传》中1章的第28章，神的仆人保罗为了福音，被关在罗马监狱受审判，被释放以后，他的事工就告一段落。之后教会虽然发展，也因为面笑的比喻，一表罪的发酵，结果真理不见，而真理的圣灵却停降千里。但神的爱从不撇下世人。以赛亚书的42章第3到第4节，压伤的芦苇，它不折断；将残的灯火，它不吹灭。他凭信使将公理传开，他不灰心，也不上胆，直到他在地上设立了公理。众海岛都等候他的训诲，就是弥赛亚降世为人的耶稣基督。主耶稣基督博爱之精神，牺牲小我，完成大我，成为现代人的希望。纵使全世界都握在那恶者手下，作奸犯科，认贼作父，但属神的人依然出淤泥而不染，成为世上的光，世上的盐，点灯在台上，
照亮众人。
主耶稣说：“我就是世界的光，跟从我的就不在黑暗里走。”当主耶稣基督谈论完8个福之后呢，马太福音的5章16节就对门徒说：“你们的光也当这样照在人前，叫他们看见你们的好行为，便将荣耀归给你们在天上的父。因为我们是神的见证人，借着好行为，能够让人看出我们是主耶稣基督的门徒，是要带给人喜乐、盼望的人生。人生在世，每个人都有理想，只不过理想是不一样。为了世上的所得，我们常常会气扑扑的来斤斤计较，常常为了战利品在比较。学生时代比学历，成绩好棒棒，你真是一级棒。出国比赛得冠军，回来光宗耀祖。出社会以后呢，比病历，真是比不完。年轻的时候用健康的身体买，为了能够得到更好的身体。所以当我们年老的时候，同样的，我们用金钱去买健康。当我们想到的时候，为时已晚。当羡慕人生的时候，我们所终其一生的只剩下故人略略。诚如圣经马太福音的第16章26节：人若赚得全世界，赔上这个生命有什么益处呢？人还能拿什么换生命呢？尽情的人生就是敬畏神。诚如圣经约伯记的22章21节：你要认识神，就得平安，福气也必临到你。我们一起来搭起生命的桥梁，在这现实的人生当中呢，就告诉我们灵魂的重要性。灵魂的盼望是什么？就是要有得救的真理，因为救恩就在真理里面。约翰福音的14章第6节，主耶稣说：“我就是道路、真理、生命，若不借着我，没有能够到乎那里去。”这就是救赎之恩的来源。
圣经明训，凡事都有定期，天下万物都有定时，生有时，死有时，栽种有时，拔出所栽种的也有时，哭有时，笑有时，哀痛有时，跳舞有时。诚如圣经传道书第3章第11节，神造万物各按其时，成为美好，又将永生安置在世人的心里。然而神从始至终的作为，人不能参透。想想人生的结局归属，诗歌响乐已接近尾声，人生何尝不是日升中天，午后日落西沉？我们的生命也是如此，终有结束的时候。在百忙当中，我们也要想一想我们的生命，不要像无知的财主，就如圣经里面所告诉我们的路加福音12章19节，然后就对我的灵魂说：灵魂啊，有许多的财物积存，可做多年的费用，只管安安逸逸的吃喝快乐吧。20节，神却对他说：无知的财主，今夜必要你的灵魂，你所预备的，你要归谁呢？是的，人人现呀，我掉丢，无助东张摸摸行，相信这是每一个人所希望的。因为唯独耶稣是我们的依靠。使徒行传第10章12节，除他以外，别无拯救。因为天下人间没有赐下别的名可以让我们得救。但我们的人生如客旅，天下无不散的宴席。最后一个节目将告诉我们，这世界非我家。
这世界非我家，我家在天。山南山北走一回。古人相信天是圆的地方，但圣经在几千年以前就已经告诉我们，地球是圆的。以赛亚书的40章22节说，神坐在地球大圈之上。箴言的第8章27节，圣经也指出，神在创造天地之时，他在渊面的周围画出了圆圈。在第16世纪时，有位很虔诚的，也很相信圣经的人，也证实了地球是圆的。他就是航海家的麦哲伦，发现了台湾之谜。也据说在16世纪，这是葡萄牙航海家发现了台湾，称之为台湾之谜，叫做福尔摩斯。想想台湾，尤其是东部，得天独厚，我们有非常热情的同胞，我们也有爱好唱诗的信徒。虽然我们没有西部的高楼大厦、百货公司、好玩的地方，来到这里车速50公里，就像龟速赛跑一样，是要告诉我们，来到东部好好享受，因为东部是台湾的人间最后的一个净土。早上日落，我们如果在这个海岸线，我们开着我们的车子，欣赏着，尤其早晨所谓的旭日东升照大地。那日头到了中午，太阳更大，把我们晒得一身黑，但是我们的黑色素很强，健康的身体。日落西沉，要归巢，回到家里，回到安全的家，安然度过一天的生活，好好的休息，再打拼明日的生活的需要。东部是好山好水，我们有铁路线的富丽米，我们有台东的县城，我们也有东部的撒仙岭，我们有好大的电冰箱，就是大海，我们也有好多好多的野菜，随时可以把我们的生活是山珍海味。非常感谢主，求主带领，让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气氛之下，来荣耀天父真神，让我们在我们的生活多得平安。最后呢，我们会众，我们一起来唱诗，我们来荣耀天父真神，向神感恩，来祈求生活多得恩典。我们请会众站立。为世人生命。
最后，我们再次邀请传道人再向天父真神来祈求，请会众来坐下。在结束之前，我们用一颗感恩的心，向天上的真神来低头祷告。奉主耶稣圣名祷告，慈爱的耶稣基督，我们献上我们的感谢，感谢主耶稣基督你圣灵的带领，让我们100周年圣诗义宴会在你圣灵的带领之下，都能够非常的顺利。在的主借着诗歌，我们深深的受到了激励。求主耶稣能够再次的感动我们，如感动你的圣徒，加倍的感动我们，感动我们能够宣扬你爱的拣选，因为你从创世之前已经拣选了我们，借着耶稣基督，你让我们成为你的儿女。你在万民中和列邦中能够拣选我们，成为被拣选的族类，成为金尊的祭司，圣洁的国度和属神的子民。为了要宣扬那召我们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亲爱的主，求你能够再次的感动我们，加倍的感动我们，来宣扬你的救恩，因为你爱我们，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你为我们死，借着你的宝血，借着挽回祭，让我们成为你的儿女，罪得到赦免。你拣选我们，让我们能够借着你的宝血得到洗涤。亲爱的主，我们感谢你。求主再次的感动我们，能够借着你爱的应许来感动我们，来宣扬，因为你应许我们成为儿女，成为你宝贵的儿女，成为能够得着圣灵，有天国的盼望，也让我们能够再次能够得着那更美的家乡。你赐给我们平安，是我们意外的平安和心里的平安和永远的平安。你应许我们得着天上的基业，就是那不能震慑的国，更美的家乡，是那不能朽坏、不能玷污、不能衰残，为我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在的主再次的感动我们，能够让我们能够落实你的救恩，你的福音，借着我们的好行为，借着圣灵的果子，让我们能够重修强联，借着你的爱，借着你的救恩，让我们能够开展境界，
使我们能够荣耀你的圣名。这一个主，让一次让我们能够宣扬你的救恩和大爱，让普天下也能够眼睛得开，让他们从黑暗中归向光明，从撒旦的权下能够归向真神。又因为相信你，成为你的儿女，得蒙赦罪和圣徒同等的基业，我们将一切的荣耀、尊贵、颂赞都归在你的名下。哈利路亚！阿门。非常感谢传道人带领，向天父真诚来祷告，来举行，愿主来祝福大家。再次在容许传道人讲一些希望我们在尔后的传教100周年的系列活动。那今天的音乐会呢，这是其中之一，一直到2026年。所以我们有金两路区、台东小区、铁路小区、东河小区、成功小区、长滨小区。我们可以用100人这样的诗班，我们安排时间走出去，走入乡村，将神的诗歌用这样的方式，我们可以在部落能够来用神诗歌美化我们的心中，能够借着用神诗歌来感动，让我们有新的人生，我们有新的生活。因主爱陪着我们，愿主基督来带领我们各小区的这个事工。那在这里呢，大概也做简单的来做一个介绍，但是我用包袱做介绍之后呢，我们要一起来照相，就是从台上往大家的座位来拍照。那我这个教会的长老请起立，跟大家挥挥手，来参与我们今天的盛会你们在座的执事、长老、执事，请起立。好，我们也鼓掌来感谢。还有我们传道人在地方教会带领很多的事工，也请起立，以鼓掌以激鼓励，谢谢在地方教会的努力，用万机为神国大业在拼命，但身体我们要顾好。那接下来从东北来，今天来莅临指导，也一方面互相学习，提供美好的信息，让我们做得越来越完美。我们也请东北区的区负责带领的传道人弟兄姐妹也请起立，谢谢，关心请坐。那我们也来认识一下我们所带的慕道者，不管有或者不管没有都没有关系，凡事都有神的美意。好，我们的慕道朋友、亲朋好友也请起立，接受大家的帮助、拍掌。好，非常感谢，愿主基督在我们的生活上主权在。那最后有什么交代吗？没有。如果没有，我们请专业的照相师请到台上，我们请工作人员，我们就把这一个拿到前台，把它拉成一条线后来拍。到中间都可以拍，尽量这样可以。直接拿下去这一台。我们稍微等候一下，我们找好这个位置，希望你找空隙，要2条，这样会太我们的空间很大，所以2条不拿没有关系。好，不用，1条没关系。好，最后呢，我们就一起来起立，我们互道平安再会，敬礼。愿主与我们同在，万事如意。
哈利路亚！感谢主，谢谢您的观赏，也谢谢所有演出的弟兄姐妹。哈利路亚，平安再见！哈利路亚，平安再见！